报告。说。王督军，兄弟们在门前吵着要见您，他们说请您放人。好了，出去吧。是。督军，事情到了这一步，为了一个女人不值啊！兄弟们怨声很大，我看是不是先把人放了？你说什么？请督军放人！请督军放人！干什么？嗯？干什么？你们要干什么？难道你们要造反？混账！报告，常立雄求见。嗯，常立雄，哎，你怎么样才肯罢手啊？把人放了，我就罢手。这个小丫头到底是你什么人？你们就这样兴师动众啊？他是我常立雄的人，就这个小丫头不错。你们都出去。是，出去。好，我就把那个丫头和你们的人都放了。咱们这件事到此结束。嗯，你早该这么做。你能不被人利用，说明你是个明白人。这个朋友我还交定了。放人。王督军有话，释放小月桂。长夜，我没有杀人。是个好丫头，有骨气。长夜，我在屋里睡觉，有人给我灌药，我就晕过去了。长夜，这就带你回去，去一只楼好了。Thank you.
简直是号外嘛，比袁世凯的新闻还轰动啊。是啊，他好厉害呀，连于少爷都看不上，直接搭上了长夜。简直像听说书一样啊。哎呦，小月桂要是做了长夜的老婆，肯定是穿金戴银，比新妈妈还气派。嗯，是啊，可不是。哎呦，他会不会报复我啊？报复你？哎呀，以前我们对他不好嘛，他和我们秋后算账啊，得想个办法。那怎么办、啊哎、那怎么办呢？啊，哎，长嫂啊，你和小月桂挺要好的，你替我们说说好话吧。哎，是啊，长嫂，哎、我们说说吧，你说话一定管用的。就是啊，就是。啊！不要打我，不要打我！救救我，长夜！救救我！哎呀，有什么说的呀？你们呀，也真是的。长夜是顶天立地的大英雄，路见不平，勇救弱女子，这是一回事儿。这两个人男女之间的事儿啊，又是另一回事儿。这两件事怎么能扯在一起的嘛？说的也对呀、啊，长爷高高在上，什么样的女人不能找啊？小月桂算什么呀？啊，来来，吃吃，来来来来，吃，咱们吃咱们的。不管怎么说呀，小月桂是和我们一样的。嗯，对。长爷，这次你这小姑娘的事情，既收拾了督军，又展示了实力，实在是漂亮的一张。哈哈哈。嗯，啊，对了，你是说有件事要告诉我？什么事儿？哦，是法国人那边的消息，北平的。啊，袁世凯要称帝。袁世凯称帝？他居然做起了永世不灭的美梦，想自己当皇帝。如果袁世凯的势力急剧膨胀，在中国的控制力达到了清朝皇帝的程度，那我们就岌岌可危了。你是这么看的？中国南方的商会也好，帮会也好，甚至社会团体组织，从来就不买北平的账，而其中以上海为中心，嗯，而上海又以您为中心，袁世凯肯定会对你不利。哼，那是自然。那你说说看，那个姓袁的要是做了皇上，中国能走向强大？这很难说。今日之中国，任何事情都很难说。就说我们眼前的康有为吧，辛亥革命以后，不是也一直保持沉默吗？那你的意思呢？康有为这个人睿智善变，我觉得他很可能走向另一个极端，那就是保皇。小小仔，我告诉你啊，康有为呀，打骨子里面瞧不起那袁世凯。我敢断言，袁世凯他要是真称了帝，那就是他走向灭亡的开始，信吗？施主近日心绪异动频频。是啊，大师，最近呢，我这是修行不好，心神总是不定，这最近不知道是怎么了，每天晚上都做梦，梦的呀总那么荒唐。如何荒唐？乱，乱的呀，你都捋不清楚。梦中何物？我得知施主近日在上海掀起的波澜。是大师，确有此事。那是因为常某为了商会的利益和督军对抗，为了这个给百姓带来了很多的不便，确实是我的罪过。那小丫头。小丫头，哦，那小丫头不过是这件事的一个导火索。你在上海掀起的这场风波，实为和督军对抗，只是如此吗？确实是如此啊。问你的心。我问过心，确实如此。那小丫头，那小丫头不过是个导火索。那小丫头，大师，大师啊，她
真的就是个导火索。岂可妄言，我带你修行这么久，就是要你明察自己的内心。世人行走俗世，心蒙尘埃，都不知道自己内心真正在想什么。我要你日日擦拭尘埃，就是要你跟随本心，难道还要欺骗自己吗？我佛门中人，视俗为尘埃，男女之事为尘埃，争权夺利为尘埃，所以一概远离。可是今日之上海，物欲泛滥，人人争权夺利，离自己的本心越来越远。你身处金钱和权力的核心，尚能为这个丫头动了男女之心，并不奇怪，实为你修行进步啊。师父，你是说我在进步？是啊，因为你还有本心，还敢面对本心，不怕人笑，不忌人言。你梦中恐怕出现过这个女子吧？是，出现了很多次了，我就觉得挺怪的，不好意思，所以我不敢承认。佛法末世，如今的世界，人若有了真性情，反倒遭人耻笑，这才是荒唐啊。作为红尘俗人，你能够跨越名利这一关，而今天你又能跨越虚荣这一关，渐进圆满。谢师父教诲。阿弥陀佛。什么？哎，老大说要让那个丫头做他的女人。老大，我没听错吧？别一惊一乍的。其实你们呀，都没听错。我就是要娶她，而且是明媒正娶。老大，你没事儿吧？你看我像有事儿吗？这，我真是没想到啊。别说你们没想到，我自己也没想到。老大，这事儿做的有点过分了吧？咱们当初大张旗鼓的救那丫头，是为了咱们浦江商会的地位。你现在为了这么一个人，把自己都框进去了，这算怎么回事啊？哎，老大，你是不是真喜欢上他了？我就想不通了，你说他要么有钱，要么有权，他没有啊。退一万步说，要么他有天资国色，他也没有，他连吃饭的钱都没有，你怎么会？五爷啊，老大，前几天你抱着那个小姑娘从督军府大步走出来，报纸拍的照片满天飞呀、啊。你是英雄，是我浦江商会的风光。可是你今天真的要娶那个小姑娘，长英，你信不信？全上海的人都会笑话你的，这可是两回事、啊。我信，我还就不怕这个。哎，你们在乎吗？我们可以不在乎，但是我们心疼你呀、啊。你一个上海王，你非要娶那一个你师爷。哎，我老了，好多事情看不懂，包括你现在想做的事情。只是我知道你这么做都是经过深思熟虑的，哎，所以我也不反对。
六爷。长野，我恭喜你，同时我也佩服你。阿奇啊，你怎么看？长野，我自己没有什么想法，只是你有没有考虑过西妈妈？见着鬼了，跑成这样。我真是见着鬼了。出了什么事了？长野要结婚了。和新妈妈？和小月桂。你开什么玩笑？我不信。哎呀，长野怎么可能娶她？半句假话，我就……哎呀，反正千真万确。原来长爷就对小月桂格外的好，这次又兴师动众的救他，看来这个小月桂还真是不一般呢。那些妈妈怎么办呢？谁知道啊？不过对姑娘来说可不是一件坏事儿。如果小月桂成了长爷的女人，那于少爷就……别说了。小月桂要是嫁给了长野，我能好过吗？还是先想想怎么安慰新妈妈吧。新妈妈怎么样？医生已经处理完伤口，小月桂也睡了。我问的是长野。长野刚喝完您给他熬的粥，现在正在屋里休息呢。长野说了，一会儿要回商会。你给我讲实话，是长野亲口告诉你他要娶小月桂的吗？是，长野是说了要娶小月桂。长爷不会娶小月桂的，绝对不会的，不会的，绝对不会的。小月桂，她，小月桂是个乡下丫头，不会的，不会的，绝对不会的，不会的。齐妈妈，你别着急，事情还没有定下来呢。十爷、三爷、五爷他们会说服长爷的。不会的，长爷不会娶小月桂的。绝对不会娶小月桂的。林玉，你告诉我，你刚才说的话，你刚才说的那话是骗我的话。你告诉我，你这话都是骗我，不是真的，不是真的。你告诉我，长爷他不会娶小月桂，不会。
不会，长夜他不会娶小月桂啊。不会娶小月桂，长嫂，为什么我要一个人住在这样的房子里面？我很不习惯的，我想快点搬回去和你们一块住。哎，没让你回，你就多住几天，好好休息，把伤养好啊。我的伤都快好了。小月桂，我们来看你了。李嫂、菊嫂，我们给你做了吃的。真的？哎，李嫂，我不在的时候，你们两个是把我的活都抢完了。哎呦，你就别提这个了，你就好好休息吧。哎呦，很痛的。哎呦，轻点。哦，对不起，痛的呀，这伤还没好呢。真的？我知道，真的。庆姑娘，你们都出去吧。哎，好，我给你做的，你记得吃啊。想吃什么就说。青云姑娘，小月桂，哎，别动。怎么样，你好些了吗？嗯，我好些了，只是这两天坐得有点闷。把身体养好就好。你不是觉得闷吗？今天下午我要去逛街，如果你身体允许的话，你就和我一起去吧。我跟你一块去逛街？就这么定了。怎么，不开心吗？有什么事就跟哥哥讲，咱们是兄弟嘛。我知道你替新妈妈打抱不平，但这并不是你不开心的唯一原因。你看出来了。人之常情，咱们一起帮他逃出来，我还不知道你的心思。是啊，我以为他是我的，可是我还没有来得及说。事情就这样了，如果是换成别人，我还有余地。可是偏偏是长野。是啊，偏偏是长野。你打算怎么办？不怎么办。长爷对我恩重如山，难道要我跟他争吗？你想的对，你确实不应该争什么，不管是女人还是其他的什么。话又说回来了，如果你真的喜欢他的话，也要为他着想，要让他过上幸福的生活，明白吗？不用了，姑娘，长爷有恩于我，这钱我不能要。哎呀，让你拿你就拿着吧。千万别，姑娘，那年冬天我在街上饿得要死，长爷路过看见了，让人给我热汤喝，还让我进了车行。要没有长爷，哪有我今天啊？这钱我说什么也不能要。走吧。我们走吧。哦，你去排队买票吧。
哎呀，二位见谅，我是这儿的经理，不知道二位今天来呀，实在是罪过呀，真的不好意思啊。哎，你们二位是要逛园子吧？来来，这边请，这边请。啊，小月桂，走吧。啊，来来来，请请。二位慢慢逛，我专门找几个人陪着你们，把闲杂人等啊全都赶开。经理您太客气了。哎呀，二位千万别这么说呀，我欠长爷的情一辈子都还不完呢。你们要是以后能赏脸来，那我已经感激涕零了。阿奇啊，最近小月桂的伤好点了吗？没什么问题了，都好了。哦，那就好。要是没什么事，我先出去了。有事儿？晚上还是把小月桂接到这儿来吧。是。阿奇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又有心事？没有。不对，你是我看着长大的，你的心里有没有事儿，我还能不知道？你过去什么事儿都跟我说，现在什么事儿都不说。说说，是不是又因为黄培玉的事儿啊？不是。那是什么呀？我说不出来。你是我的孩子，你有什么话都应该跟我说，你只有说出来我才能帮你。说什么事儿？说吧，什么事儿？长爷，我想通了，我待会儿去一品楼接小月桂来。去吧。嗯。李姐，小月桂。李姐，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小月桂，过来。李姐，我不明白，为什么我一个人住在那样的房间里？为什么大家跟以前对我不一样了？连青云姑娘都来看我了。而且我觉得大家看我的眼神怪怪的，到底是为什么？我觉得大家都变了。不是别人变了，是你变了。我变了？我没有变啊。你呀，和以前不一样了。我哪里不一样了？小月桂，有件事你可能不知道，我想就由我来告诉你吧。我要恭喜你。恭喜我？对，你很快就要嫁给长爷了。我，这是真的。以后啊，你就是长夜的太太了。李姐，这是真的吗？你看看这一笔。阿奇，有位小姐找你。你怎么跑过来了？进来坐。嗯。哎，师爷。得得得，不用。
这么大岁数了，一个老头子，见不你们年轻人打打闹闹的。我去倒杯水。啊，不用了。那，坐吧。你总是不过去，我也找不到你。阿七哥，我们还能像过去那样吗？现在和以前是一样的。一样吗？阿七哥，你心里想的事情，别人不知道，难道我还不知道吗？他已经是长夜的人了。这件事不用你提醒我。青云，你就像我的妹妹一样，我会像兄长一样照顾你的。你嫌弃我吗？我们从小在一品楼长大，我怎么会嫌弃你呢？你骗人！我没有骗你啊。我来找你，不想只做兄妹。我们这辈子都是很好的兄妹。我恨你。哦，青云姑娘，新妈妈，我刚刚接到阿七的通知，说李玉啊，有话你就说，你怎么现在也学会说话吞吞吐吐了？长夜晚上要在商会见小月桂。你去给她梳妆打扮一下吧，顺便给她找几套适合她穿的衣服。他毕竟是去商会见长爷，就算是为了长爷的面子吧。新妈妈，你快去吧。哎，thank you.
阿奇，如果一会儿长夜跟我说娶我的事儿，我该怎么办啊？你快告诉我呀，我没有人可以商量的，只有你。长爷是上海滩的英雄，更是好人，他会对你好的。再说他是我的义父，我希望他快乐。长夜，小月桂来了。长夜，过来了。嗯。阿奇，你先去吧。是。坐。哦。说您要娶我。